Hello，我哋今日咧介紹咗有3個裝功嘅，其實咁啊點解我哋要咁做咧？咁其實有個作用嘅，個人個身體都有些少係唔係幾同啦，係咪？咁就所以根據即係你個身體嘅功能個情形係點樣嘅，咁你就可以試我哋唔同嘅裝功 ，OK？ 咁就顧名思義，我坐開選呢個應該係最容易嘅啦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如果你彎低條腰嗰陣咧，記住彎低條腰咧，隻骨要挺直。OK， 條脊骨一定要挺直。咁就係最好係用個麒麟教呢度，咁樣慢慢咁樣彎。OK， 咁然後咧就如果你彎落去，你覺得係辛苦嘅話咧，你可以用一張凳仔喺旁邊嗰度遞高你隻腳少少，然後就做頭先我表演嗰陣都有啲唔同嘅動作嘅 ，OK？ 呢個會幫下你，唔使要彎到咁低嘅 ，OK？ 咁就係咯，最緊要就係循序漸進。試過我哋呢個，尤其是第一次玩呢個運動嘅朋友咧，就安全最緊要 ，OK？ 咁就做咗我哋呢個先，然後跟住就 Maria 哥啦，然後跟住阿波波哥哥嚇。我哋盡量咧就唔好彎起條腰啦，咁樣咧就好似我哋做熱身運動咁樣，就成日保持中正安舒。然之後我就覺得做到最拉尾嗰陣時，我哋做個湧泉嘅位置嗰陣時咧，我哋要用握拳，用我哋嘅拳輪嚟到下壓，用身體嘅力，由腳踭下壓到去腳趾尖，咁樣咧用身體嘅力下壓。呢個係我嘅溫馨提示，其他咧就係同其他嘅裝功係一樣嘅。咁我而家交俾 Matthew 先，咁佢講解站樁。係，咁喺做站樁嘅方式進行嘅時候咧，咁頭先羅醫生其實都溫馨提示咗大家㗎啦。咁喺做下肢動作，我哋咧個身體要向前傾嘅時候咧，一定咧就要保持嗰個頭高腹要垂直啦。唔好昂背啦，咁呢個係大家要特別留意嘅。咁大家要做嘅時候咧要小心。有冇補充？冇乜啦，好多謝兩位。練習經脈拍打保健功，需要用力適中，特別是頭、面、耳及頸部，要求輕力拍打，不可用力過重。凡身體有傷患、基礎病、懷孕及長期服用藥物的個別健康情況，請先諮詢醫生意見。經脈拍打頭部，頭中央督脈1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頭中線兩旁，膀胱經、膽經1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耳區三焦經角栓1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翳風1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 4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以下頸部先左而後右，膽經圓骨穴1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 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 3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 4、2、3、4。 5、6、7、8。舒緩，換手，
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面部眉額兩側絲竹空，太陽穴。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眼窩區成一4白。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面頰區大型合車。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腋下心經極全，先左而後右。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換手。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手部心包經前肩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轉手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上臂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轉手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內爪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轉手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前臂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轉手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來碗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轉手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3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勞宮穴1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。 2、2、3、4。五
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大長經嘅手腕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前臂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臂彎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上臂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上肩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三焦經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上臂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外爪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前臂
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外碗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轉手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。五六七八， 腳部嘅拍打，膽經橫跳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風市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膝陽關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陽陵泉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血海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足三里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成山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膽經嘅光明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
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腳踝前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腳踝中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腳踝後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腳底按壓由上至下，或拍打湧泉，或做掂腳、翹腳交替練習8次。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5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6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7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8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慢慢舒緩，回站。拍打鼠溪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膀胱經委中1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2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3、2、3、4、五六七八， 4、2、3、4、五六七